如果说把你花了几十块钱买的普通耳机变成一个自带声卡的高端耳机，你愿意吗？就是这个 GS20 外置游戏声卡，真的用上它体验感直接拉满。你只需要把它接在你的游戏设备上，再接上你的耳机，你就可以通过 APP 自由调节到你想要的任何游戏音效。而且它还贴心的给你配了一张教程卡，你就可以更加细节的调节脚步以及枪声的大小。当然你也可以通过按键一键切换到它自带的音效模式。玩吃鸡呢选择 FPS， 玩王者呢选择 MOBA， 并且还能切换到好几百耳机才搭配有的虚拟7点音效，这下听声辨位不就简简单单了吗？同时声卡呢还支持 PD 60瓦的快充，这样就能边充电边玩游戏，不就直接省掉一个转接器的钱了吗？那么有喜欢的兄弟抓紧安排上了。